他是一个很勇敢的人。我好像记忆里面没有任何他有说过负面的话，或者是觉得无力、失望的话，他总是那么的勇敢。你以为希望自己是一个实力歌手的方式去被记得。40岁歌手朱丽静7月3号因乳癌病逝，14号灵堂开放艺人朋友吊唁，和朱丽静情同姐妹的露露9点就抵达会馆，待了6小时协助家属处理后事。露露的表妹然后有画一个这个小小的贴纸，然后上面是笑笑的朱丽静，家人是说要我拿下来送给大家的，那希望每个人想到露露的时候呢，都是她永远笑笑的样子。那也希望所有爱他的朋友，不管是粉丝也好，或是艺人朋友也好，或者是家人们，都可以永远记得他在台上唱歌，然后最漂亮的那个样子。超偶的导师黄国伦原本有意集结历届冠军举办演唱会，遗憾的是疫情搅局，当年拿下第三季冠军的朱丽静也永远缺席了。企划赶不上变化，对啊对啊，那我们其实都真的是很其实蛮心痛的。之前他是人民心目中的超级偶像嘛，我现在觉得他现在是天上的超级偶像，然后已经去当天使去了。我们是有乐团表演的时候都会跟他同场，他真的都是笑脸迎人，好像从来在他身上都没有看过苦瓜脸。他是一个很勇敢的人，我好像记忆里面没有任何他有说过负面的话，或者是觉得无力、失望的话，他总是那么的。你以为希望自己是一个实力歌手的方式去被记得。从超偶的时代到现在，就是他其实一直是我的榜样。我真的只希望他现在是幸福的。我们都很爱他，然后现在他没有苦痛了，希望他在天堂再唱歌给我们听。然后爸妈也辛劳了，希望他们可以节哀顺变。我们都会很想。我觉得他 Miu 给人的一个印象就是非常明朗跟开朗，我每次看到他我就觉得这个世界好像特别的美好，也希望就是Miu 能够在另外一个世界也可以开开心心的继续传递正能量，然后开开心心的唱歌这样。他只要跟我们见面的时候都是很好的，对，他就是这样啊，就不会把他的难过或者是不舒服的状态啊表现出来，也没特别想什么，就跟他说不会想他。抱着狗狗来我家玩，感觉好像没有什么异状，觉得他很健康。要经历过那么多辛苦的事情，其实他在访问里也不肯多讲，非常低调。家人是说好像都还是在一个很安详的状态啦，这个也算圆满，真的就是祝福朱丽Miu在另外一个世界继续唱歌吧。这几年跟他因为在工作上的接触也学到很多，虽然他算是我的晚辈，但就觉得说好像在演艺圈就是需要这样的正能量。他都报喜不报忧，其实因为发现的时候就已经很晚了，所以你们自己一定要小心，晚了那种都会很难处理的。你在他身上几乎看不到黑暗，还看不到绝望，这个是很棒的一个人格特质，让我们见识到他在舞台上爆发的力量，存在的力量。他的为人非常的好，我没有听过任何他的负面的东西，他可以说是零负评的一个艺人，真的很舍不得，然后希望他能够一路好走，对，然后再也没有病痛这样子。有看到他的姐姐跟哥哥，希望他们就是。心里不要有遗憾，然后就是心里可以受安慰，然后这个Miu Miu就是在天上在等着我们，等我们一段时间，我们就去找他。